小家伙每天早上5、6点就醒了，我俩得早早的起来陪他玩。前两天，那夜里睡得好不好啊？就是睡得不太老实，喂他也不好好吃，感觉这2天奶水不太足了。咦，奶水不够那不中啊，那这给你再补来的。这会儿我也收拾的差不多了，把电台那几件衣裳收收，我赶紧去买菜，来给你做个最简单的粥。要鸡上架吗？还是跟原来价一样。这俩行吗？好，谢谢。那走。这块才3斤2的呀。看什么色儿了？你看看。好，给你翻过去了哈。有个1斤我就12，来。买这么多东西，一大桌子。哎呀，我把咱家里吃的，我看你收的这个鸡鱼排骨、猪蹄儿，还有这个老烧，下面你知道我还羡慕的哈。最后这个项目前面我的细细教你1000多斤的排骨鸡鱼汤连着喝，喝的还有发烧。这是我在河里的大太阳。星期1要喝排骨汤，星期2是小米南瓜汤，星期3在鸡鱼汤，星期4喝点疙瘩汤。因为我在老灶台中，不是汤也中，我在这个荤汤给你开喝。那太贴心了。这个上午我给你弄了个鸡鱼汤嘛，中啊。做这个鸡鱼汤啊，我还是跟着月嫂学的，别煮多少会儿了哈，让人熟练的。这个鱼啊，我把它洗净晾干的，所以说煎的时候它不见油。看这个鱼哈，我一直的晃着哈，这个皮儿还有点粘掉的，煎的黄亮亮的了，葱姜，还没有一整就可以了。再让我提前滚好的开水。给它慢慢熬吧，这个汤啊熬的发白的时候就可以喝了。我从老家拿这个烧鸡蛋就让我吃了吧。就爱喝咱妈做的鱼汤，这鱼汤做的真好喝。好喝你都多喝点。哎呀，往后我都多给你做。俺这小孩吃奶一般都得吃到1岁嘛。一般情况下都是1岁多。6个月不是开始加辅食了吗？慢慢就能长大。那6个月早，他牙也没扎起来，不是辅食全部都是那种糊状的。最近暖暖每天拉的次数不是有点多嘛？本来我还想着喂他点奶粉，让他喝个1、2天，给他换换肚子呢。结果人家现在一口都不喝了。我记得暖暖40、50天的时候吧，我有时候出去办事儿，我妈看着他，还给他加点奶粉呢，还能喝呢。现在不知道咋的，一口都不喝了。我还以为我买奶粉有问题呢，因为这罐跟上罐买的一模一样嘛。上罐主要在月子里边喝的挺好的，这罐一口都不喝。是的，那小孩他越长大他越能啊。这母乳跟那个奶粉它不一样，奶粉会有点味儿啊。看我家暖暖这个架势，等他断奶的时候估计特别费劲。那都分小孩嘞，有的难，有的不难。但是我觉得暖暖的性格现在看起来有点倔，到时候估计够呛。那小孩都是变化着嘞，都长着嘞，说不定到时候哎可好断嘞。希望吧。2个妈不在的那2、3天啊，我要么吃面条、水饺，有时候还点外卖，就导致奶水不太好了。现在我妈在北京了，就放心了，各种汤汤水水就安排上了。所以呢，我妈不仅是我的守护神，也是宝宝的守护神。